你见过有人被忽悠上天的吗？要是有专家告诉你飞船已经航行到大气层边缘的近太空，因而不会完全失重，你会相信自己已经登上太空吗？英国电视台2005年的太空骗局筛选的这12个人都是些对太空知识完全不了解，只有勇气的普通人。即便有人抱有疑问，也会被那三位混入其中的演员给迷惑的不知道天南地北了。即便拥有一些正常的物理知识也不够管用，最终只有4位成员成功获取上太空的资格。很快历史性的一刻即将迎来，因为现场足足有100台摄像机面对着基地进行直播，并且360度无死角。之前选好的航天飞机还是从好莱坞特地借来的，同时也有专业的宇航员指导监督，整个实验没有露出任何破绽。这架实验飞机还安装了电脑控制的液压平台，在飞行时可以让机头朝上，这样在地球重力的加持下，再加上本身气压调节和飞机的剧烈颠簸，发射时的声音和震动甚至可以媲美真正的航天飞机。尽管和真实的飞船体验有点差别，但对于这些从没体验过发射经验的小白来说还是足够管用的。紧接着实验飞机在专业人员的操作下发射成功，新月儿们很激动。当他们靠近太空轨道后，今天真的从屏幕上看到了太空远眺地球的画面，一瞬间让人感觉飞上了太空。除此之外，场外还设置了飓风效果，屏幕也能看到飞离英国的真正景象。就这样实验飞机在近太空待了5天，期间节目组特地安排了一些实验环节。与此同时，学员们也开始察觉到不对劲。除此之外，节目组还在机库中搭建好了观众席，同时布置好舞台灯光，连观众也都安排好，就等着他们正式降落了。只见观众们一个个睁大眼睛，准备欣赏这些受骗者的表情。